好，警方说了，这支关键的监视器呢，就架设在这个位置。不过它的镜头呢是反过来，它是往里头拍的。还好，店家的玻璃有反射倒影。来看看，这就是我们透过 AI 生成所模拟出来的情境画面。你看到店家的玻璃非常清楚的看到了有3名的蒙面歹徒，他们下车上车的整个过程。那么除了犯案车辆的车型被掌握之外呢，同时他的车牌号码也被拍到了。不过警方一查发现，这块车牌是偷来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刚才看到这辆黑色的车子，它开上了86快速道路之后，就追不到监视器的画面了，等于是这条线也断掉了。不过这个时候，警方突然灵机一动，想到了在去调这个案发前后现场的所有的基地台，如果扫到了一个门牌号码，始终跟着这个被害人的轨迹在移动，那就证明很有可能就是一路跟监在后的歹徒。没有想到，真的让警方扫到了一个门牌号码，这个移动的轨迹几乎和被害人是完全的重叠。赶快去查出这个门号究竟登记在谁的名下，是不是就可以马上上门去抓人了呢？警方锁定黑色 Sphero 这款车以及疑似车号，以车追人，扩大调阅监视器，初步拼凑出歹徒犯案车辆离开案发现场动线。我们就沿路看这车子，它从西门路右转五妃街转南门路了，南门路再转大同路，然后往机场的方向去，然后到了386就没监视器了，就最后的影像是往那个省道台一线往南下去。犯案车后来去哪了？没有查出来，而且歹徒狡猾，悬挂失窃车牌犯案。失窃车牌啊，在哪里偷的？冈山，那时候好像过滤了1万多辆。我们当然第一时间就是从权利车的方向去着手，但是权利车因为就比较复杂一点，我们要去追查就很困难。权利车一手转一手，又没有登记名字，重重断电。专案小组想方设法突破困境，找来电信警察帮忙，带着被害人从他那一天早上几点从哪里出发，去过的地方有哪些地方，请电信警察来扫这些基地台。从数万笔海量通联数据大海捞针，能捞出线索吗？调出来一支电话这个电话弄个对调点，整个行进路线跟他太雷同，就一模一样啊。所以怀疑他被跟踪。对啊，就怀疑他被跟踪了。还原路线，阿天当天开车出门，可疑的门号轨迹如影随形。阿天领钱进出过程，歹徒精准掌握。当时在蔡姓被害人就是把车子停在这边，然后进去里面兆丰银行里面提领现金7000多万，然后歹徒就是把车子停在那个对面那边，然后一直观察这个被害人他提领的状况。等阿天开车离开银行前往钟表行的时候，歹徒则是从另外一个方向提早先到了西门和健康路口埋伏。歹徒当天就是把车子停在这边，等被害人把车子从这边回转到前面正房车那边停下来的时候，然后看他后行李箱一打开，在拿行李的时候，他们就马上3个歹徒就冲过去抢那些行李。抢到7736万之后，歹徒手机讯号最后是出现在台南新市一带偏僻产业道路，就断了。王八卡那个时候就是外劳卡嘛，你也查不到真正的使用者是谁。逐一拆解歹徒的犯罪手法，可是时间1分1秒过去，能查的线索都查了。这样的状况之下，焦灼了1个多月，就是一直没有其他的进度。后来当然也是希望说，扩大这个查器面啊，要用悬赏的方式如果能够提供线索的话他要付这1成，就被抢的1成来作为那个检举奖金，这样。740万对。对，这件是来是通偌贵的，讲这家己的人做的。那报案人他讲的，他提供的这个线索的这一个嫌疑人，就是跟我们的这个被害人蔡先生他有亲密关系的。好，这个秘密证人说的亲戚，竟然就是被害人的亲妹妹。没有想到阿田自己
他竟然也曾经跟警方说过，能够把他当天的行程掌握得一清二楚的，恐怕就是他的妹妹阿涵了。而且他说，他知道他的妹妹因为爱赌博欠了很多的钱，所以他是有犯案动机的。不过，当警方把这个妹妹阿涵找来问话的时候，他说他怎么可能找人来抢自己的哥哥呢？那7700多万也都是自己家人的钱啊！他甚至还发了毒誓，如果他泄露了消息，他就天打雷劈。不过，根据警方私底下的调查，这个阿涵最近他的确是突然之间有钱去还债了。他对外的说法是，他中了6合彩。不就这么巧，阿涵有个朋友他开赌场的，最近的出手也很阔绰，他用现金买了1台的跑车。难道真的是妹妹找人来抢自己的哥哥吗？这种时啊，拢有伫迄个博缴啦，有伫迄落啦，签牌签足大啦，无啥物经济啦。案件发生了，蔡姓被害人就甲伊讲因来内神通外鬼啊，一直强调说是他妹妹。阿天曾经跟警方说，怀疑妹妹阿涵涉案，因为家族亲友都晓得阿涵是赌场常客。咱小爱做爱博缴吗？我若是爱博缴，是要博缴对。爱博缴呢？讲明了，拢像我拢食毒的呢啊，因遐朋友啊。爱赌博的确容易有资金缺口，加上阿天是黄金盘商，搬运巨额现金的秘密，阿涵的确可能内神通外鬼泄露出去。专案小组找来阿涵，听听他怎么说。他妹妹否认啊，伊讲无可能啊，我较有可能会叫人来抢阮遐哥啦，迄拢阮兜的钱呢。哦，迄这个开枪拍到，迄嘛阮孙仔呢，较有可能讲我会去叫人来抢阮家己的人安尼。是不是他爱刮掉啊？那我觉得对，他蛮喜欢打牌的，他是有看不多贼哦。他做的要坦然面对，做法律的制裁。我绝对没有把这个消息泄露出去，也没有叫人去抢我的亲戚这样子啊，对，不然就天打雷劈啊，这样对吧？讲得煞有其事啊。阿涵发毒誓自清，警方没有证据，只好先放人在暗中监控。但是公布悬赏之后，秘密证人也把矛头指向了他，才发现说，哎，他最近手头很阔绰这样子，就是本来没有办法还出来的钱，他突然间可以用现金还你的，而且不是小笔的现金，3000、5000的那个大概一般人都可以弄得到。但是他就是几万、数十万这样子在转，对，到处骗人现金啦，安怎？啊，即摆有人甲问讲，你较有遮侪钱啊？他突然间有遮侪钱，伊嘛是讲伊着签着彩签着的。财神降临眷顾吗？警方查下去，怎么这么刚好？阿涵的一位姓方的男性友人开设赌场，是地方上的治安分子，有强盗前科，他突然之间也出手相当阔绰。现金买一台2门的跑车免留溜的，啊开了无偌久，搁随换一只Lexus安尼啊。啊，大家嘛是甲伊问讲，哎啊，你敢会突然间有遮侪钱啊？安怎？啊，就讲啊，伊嘛是去签着彩。他们口中的幸运，警方听来确实可疑。对阿涵还有方姓男子着手监听调通联，查下去大有问题。事发那天是下午2点多，敏感的时机点，方姓男子的手机有一通通话5秒的记录。5秒你没有办法，因为你没有在监听，所以你不会知道他讲的内容是什么，你会直觉觉得这个很不寻常，因为时间太短。不是一般的打招呼或是怎么等等的，就是一定是涉及很重要的秘密，才会让你打出这么短的电话，然后对方马上心领神会。只有通联记录，无法得知对话内容。不过警方从手机移动轨迹得知，挂了电话之后，讯号后来出现在台南新市。看到台南新市的定位点，警方心头一震，不就是跟踪阿天的王巴卡手机门号，最后断讯地点。进一步从监听的电话内容听到了方姓男子的对话不寻常。他非常的谨慎，但是百密必有一疏啦。其中一通，你这些钱什么时候要处理给我？哦，这个听起来就很奇怪，但很奇怪，对方又马上打断他的话，那就表示说，哎，那你们双方就是在讲这一个很隐秘的事情。对方使用俗称的网吧卡，
外劳卡，很难查出使用人的身份。但警方持续巩固证据的同时，阿涵有一通电话内容让检警绷紧神经。还有讲说他要去大陆开泡沫红茶店，还有可能这段期间会去大陆。这段话让专案小组听到之后就是非常的紧张啊，想说他如果去大陆一去不回头的时候就很麻烦了，所以我们就是马上去做这个请票的动作，这样紧急收网，带回方姓男子和阿涵等人。方姓男子原本坚不吐实，不经意的一句话露了馅。有提到说他又没有分很多，那这句话那当然就是表示说，那你就是涉案了嘛。眼看纸包不住火，阿涵这时候才松口。因为伊有一道捌甲因兄哥蔡姓被害人要甲借钱，结果因兄哥无答应，随口就说有一天我一定找人来甲你抢。方姓歹徒在边仔听到了，以为说你是你暗示我，叫我讲要处理因兄哥安尼啊，然后他就去计划去找这样。你们勾结外人来抢，对，为什么要抢哥哥的钱？你们勾结外人来抢哥哥的钱，是为什么？什么原因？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事实上，歹徒狡猾分工成计划组和行动组，专案小组陆续抓回共犯，但他们通通不认。我第一次去看到因这歹徒竟然作案全部拢无摕手机啊，反正因出来对人啦、对死的时阵，这段期间拢绝对无摕手机啊出来。足干巧。嫌犯们自认完美犯案，矢口否认，没有犯案枪支，没有犯案工具，该怎么巩固证据力，是专案小组接下来的难题。好，我们谈过那么多的案子，不管再怎么样自认完美的犯罪，也会露出贼心该败的破绽。我们来看这一起台湾治安史上金额最大的抢案，它的破案关键就是这位侦查队的同仁，他叫做黄启能。其实案发当时呢，他正在忙着准备婚礼，没有想到当他回到警局去要发喜帖的时候，看到有落网的其中一名共犯呢，就是负责开车的那名歹徒，他之前就认识他了，所以他就拨一点时间，小以大义，动之以情。没想到真的让这个嫌犯说出了犯案车辆的下落。但问题是，黄启能他结婚之后，他就要去度蜜月，他有时间来查案呐。没想到他竟然带着自己的新婚妻子，假装是要去度蜜月，给他的太太一个惊喜，结果竟然是跑去办案找车子了。他是黄启能，史上最大现钞抢案发生时，他是辖区台南第2分局的侦查队同仁。我未曾结婚进行的时候就参与这个案件，从我负责的部分是监视器。那时候我带了6位同事，就是负责每天监看监视器，在找犯罪车辆。来了后，到家无法度，我就爱去办婚礼啊嘛，所以我就开始请假。一张张甜蜜婚纱照，特地挑选分局门口留下回忆。他没有想到，当时忙着张罗结婚喜事，案子又回到他身上。我有一天要倒来分局内底放贴的时候，你去甲阮侦查队内底的时候，刚好看到蒋春义内底。那时候我进去的时候，我讲你是搁去共开枪啊，还是搁共拍啊，是安怎？你搁共掠来啊？伊讲无啦，我都只着抢7000几万安尼啊。我讲较有可能咧，你无可能，你头壳无遐好啦。我想你头壳无遐好啦，莫黑白讲，莫黑白打哦，嘿，这你是担袂起的哦。所以我就行出来外口啊，我行出来外口问同事讲，因到底是安怎互带入的？因为我嘛是无要相信啦，较有可能啦。出来问，确实因是因为7736案件，规个拢互收押。你也无甲相当的证据，你袂去做这大动作的收网啦，一定是证据力已经算是蛮充足啦。这是差一个临门一脚，就是这个证物的部分，咱要安怎处出来安尼啊？伊感觉伊无想要甲麻烦，佮带倒去处理啦。第2点，因这嘛毋是第一届犯罪啦，伊嘛知影讲犯罪后态度对因的刑期有减刑的作用啦，多多少少一定有帮助啦。所以伊嘛想要讲，但是伊找无一个信任的人通好讲啊，伊嘛想要交代。拄好嘛，做枪术，我落甲进前有一个案件，时候我发现他是可以我们动之以情的啦。动之以情，嫌犯供出犯案车辆重要线索。银车考做乌色的，乌的去犯案了后，佮考倒来银的。
车色改变，而汽车地点疑似是在机场附近。当时正好桃园的警方通报，桃园机场附近路边有一辆银色轿车，没有挂车牌，停在路边好久了。黄启能想去找看看，但别忘了，当时他正在休婚假。我就结婚，啊，过工过年，过一工我就还某出来，就叫行李款款的，就从华义当作我要出来住医院。对啊，我要倒啊，我拢无阿讲啊，咱就上北部安尼想，我要有一个samurai，对啊，真正嘛samurai对啦，我就走去机场，咱讲的迄个所在，迄个机场路边啊遐，整道遐说。无啊，伊又感觉奇怪啊！你找车要从你无可能讲要来住蜜月，你搁去找车吧？不是不可能，黄启能真的趁着新婚假度蜜月真办案，皇天不负苦心人，让他给找到了。啊，因为案件这个有时效的问题啦，万一来讲啊，但是真正是迄台车，啊，结果因为其他因素去发生什么这台车又无去，啊，这个案件要安怎？是啊，伊是气多于笑啦。幸好事后黄启能取得太太谅解，他又带着蒋姓嫌犯去打捞枪支等关键犯案工具。因为有讲着讲伊的枪吼是牵伫盐行街一个大牌的边啊啦，啊，所以我就开始找这附近有啥物大牌无？这个仁爱桥，这大牌蛮符合他所讲的，那个地理位置啊，所以传来到这时候讲啊，对了，啊，就牵一大家。你说大概是在哪一区开始那边捞？对，啊，就伫遐长的草啊遐，嘿，较靠近咱迄处。是。伊是讲差不多伫迄处遐附近啦。啊，我头前伫遐附近遐捞，嘛是无啦。笔画当时水位及腰，水深看不见水底，消防弟兄打捞了好久，一无所获。黄启能心灰意冷，突然间捞很久哈，那捞很久哦，捞40分钟有吧，40分钟了后，较捞出来第一支公锤啊，就是伫迄个所在。嘿啊，啊大好讲个打的讲，那下面好像还有硬的东西，啊个一夹一夹触出来。GPS 公锤啊，无线电，车牌。枪全部拢到，记得那时候警政署长也有颁发一块那个破获重案一个奖杯。新婚依然欣喜重案，黄启能获得表扬。这起史上最大现钞抢案7736万案件，归功于专案同仁们2个月来辛苦办案，才能让案件水落石出。嫌犯落网之后，狡猾计划才曝光。还记得抢劫后歹徒靠近车尾的诡异动作吗？答案揭晓。事后阮去问迄个林姓犯嫌的时阵，伊讲伊 GPS 是伊去盗，伊知影讲盗伫咧对，所以你讲分工就是把迄个追踪器起来。原来是在阿天的车上偷装了 GPS， 所以歹徒能精准掌握他的行踪。而歹徒犯案当天记得灭证，更在犯案前先在网络上买下这一款国民车款的银色权力车，接着到高雄偷了同款车的黑色车牌，而在犯案前又把银色车变色。那时候都有一个影片变脸，迄只影片变脸的是面高啊犯罪啥。但是看这片去引发伊想讲啊，那车变色啊是安怎？其实有这一片啊，电影顶管拢会看了一寡新型的犯罪手法啦。啊，有可能是这个剧情安尼。犯案心思缜密，还用在暗语之上。抢案过后，方姓嫌犯接了一通5秒电话，就往台南新市去。原来是早就约定好的秘密。如果有成功的话，他们要叫这个方姓主嫌要去哪边？领这笔的分赃啦，电话一接通的话，就说信方就讲了说，对方只跟他讲了一句说过手，爱就知影，电话就挂掉，就紧拼去迄个所在。过手啊，意思就是钱到手了。分赃地点是新市这一间偏僻的公寮。专案小组查出7736万，最后阿涵和方姓嫌犯没有拿到这么多，最大笔的钱2800多万都是在主嫌黄江正的手里。但当初的计划可不是这样，每个人都是分1300万。林秉义、蒋春义还有王志成，他们都已经拿了一伞1300万。蒋姓跟那个给，因为伊的枪支是伊提供的，所以就加客挂，敢若加客120万的安尼。伊甲讲吼，你
因为你较敏感，你足险，哦，你若向用摕遮侪钱，因为你拢含即个蔡姓的范闲两个人遮尔啊，迄个钱遮侪互恁吼，惊你点袂用查着。伊讲哦，所以你先客我，啊，其他先跟我遮，我先替恁保管啦。说是代为保管，钱却是跟着黄江正消失的无影无踪。因为这个方信歹徒吼，伊是烟毒人口，就是阮分局这个烟毒贩拢会敲电话，拢会叫伊来定时来预验金嘛。我这分局啊，你当时有闲来一下，啊，真紧张啊，较会真向用警察你找我，敢嘛是代志逼啊？伊真紧敲电话，这个黄信主线啦，敲来讲，警察你找我呢，啊，对方就讲，顿电就讲，啊，我知，啊，电话就挂掉啊。阴错阳差，主嫌黄江正溜了，共犯们分别被判12年到14年有期徒刑，而阿田的妹妹内神通外鬼被判刑11年。伊家己讲，伊感觉足后悔啦，阮家己饲鸟去搞布袋啦，讲遮侪钱啦，伊较分着1点仔尔，其他的钱拢互别人去倒客去啊，而且这钱佫是因家己出来的钱这样子，伊感觉足悲哀的啦。然后讲这所有的钱根本就拢无伫个家。那他只真的不在意，除了他心理上的幸福。之后当然你说你还要再分给我，但钱呢？对啊，没有看到。回顾的啊，你就是饲鸟去搞布的呀，无外口的人去唱恁哥哥，安尼，当然就是背负的这个骂名。早就都出来了，对不对？那有来跟你们回心嘞？往生的时候，他都趁着我们不在的时候口罩更来。对啊，他应该也没那个脸呐。说实在的，他那个的话，我们都不会原谅他啦。只是说没有想到是真的，我们不敢相信是真的，有那么狠啊。就是现金没有找回来。所有的现金只追回了几百万吧，林姓200多万，然后蔡姓他也是快100多万了，这样，其余的就是车子啊，主嫌也没有抓到啊，对吧？主嫌行动计划的人也，首脑他也没有抓到啊。